地乖乖呀，都不敢下车，都不敢出去啊！一开车门一下来，瞬间感觉冷风迎面而来，鼻子一吸这凉气，瞬间感觉鼻毛都感觉被冻了的那种感觉，还有就是说是眼睫毛也感觉有一层霜。看一下咱们阿达西啊，走哪儿颠了一桶火。刚才我一边挖，他工人一边拿铁锹铲一下，把这个管子就是说是给拽上来。拽上来之后，他们包那个保温层，保温层里面又搞了一层那个电加热带，这样子应该是以后不会再动了，因为这是临时用水。看样子这一点包完之后，我挖机就可以过来回填了。说那是迟，这是快，看到没有？内六已经回填完了，就剩这么一点点。回填完之后就抓紧回去啃2口馕去。刚才挖沟的视频跟回填的视频我就没有录，因为新疆的天外面实在太冷了，我在驾驶室里开着暖风。如果是在拍这些4K 的这个作品的话，手机就会高温，再加上我的手机也没电了。大家多多少少也知道，小米的手机它就是以发烧为生，所以说我就没有录制太多的东西。前面双11的时候，我在某某软件上就是说抢了一个运动相机，大概花了个3000大洋左右，但是至今呢，到现在都是没有给我发货，不知道因为什么样的状态，也有可能是因为新疆口罩的原因，所以说迟迟不给我发。我现在是考虑是退货呢，还是说是发到我老家去啊？发到老家去的话，我也担心就是说是7天无理由退货，因为我在新疆，在老家的话，我家里人也不懂，也不会玩，所以说害怕出现有什么质量问题。我现在正在纠结，到底是退货呢还是不退？小伙伴们，你们说了算。感觉说让我退货的话，可以在评论区给我扣一下。感觉说一直坚持的话，那我就不退了。希望新疆的口罩早一点结束吧，这样我就可以看到我心爱的运动相机了。到时候给大家更新我的挖机日常生活，还有那点点滴滴，给大家拍出更好的作品。还有1、2斗子把它扒拉平，这个抢修水管的任务就圆满结束了。我呢就抓紧回去吃饭，顺便再给大家看一下我评的效果怎么样。自认为还可以啊，但是下了挖机一看，跟狗啃的一样。现在话不多说，兔子党一挂，哒哒哒哒哒。俗话说得好，人是铁，饭是钢，一顿不吃饿得慌。抓紧回去啃2口馕，咱们下期再见，老铁们。